远了。可以。我从哪就开始？您可以现在已经开始了。对，刚刚点击的开始直播，您可以开始先回答两个刚刚问哪儿题哪没儿？有问题，然后发您微信吧。我看见了，可以我就这个地方我已经开始了。对。哦，已经开始了。哎，大家晚上好。那个时间没到，我先回答几个问题吧。这个昨天有学员问，夫妻可以约定财产按份共有吗？没问题，肯定可以。第二个问题是老师前两讲说客观标准，这个客观标准呢是我讲的，就是离婚的客观标准，分居满1年必须判离婚，这个不是这样的理解，就是说呢，就是民法典关于离婚的那一条，离婚那一条呢，这个在我的课件上也有，就是你可以查一下民法典，我说不出来哪一点，就是离婚的法定标准。那么最后呢，这回民法典新加了一个条款，就是被法院就原告起诉离婚被法院驳回以后，夫妻分居满1年的，法院应当判决离婚。这是一个就是分居满1年，这是一个作为客观标准，就是法院就这个时候就不要再加入主观判断他是否还有感情了，只要分居满1年，但前提是他之前离婚。被驳回以后，在这个就是原来不是要等6个月，等6个月再次起诉，很可能被法院还驳回，再分居6个月，再等到那个按照民事诉讼法，就是离婚以后再起6个月以后再起诉，很可能再被驳回，就驳回3次4次，这是也是有可能的。那么现在的法律规定呢，就是，只要是被驳回又分居满1年的话，法院就要判离婚了，就不能再驳回了。第三个问题是，这个我没看懂，结婚后女方用嫁妆钱，什么叫嫁妆？哦，嫁妆吧，是不是这意思？她是用嫁妆。结婚后女方用嫁妆钱买的房子登记在女方名下，现在离婚房子怎么处理？那么是这个不太清楚，就是这个嫁妆是房子是登记在谁的名下了，在谁的名下了？那么通常呢，这个嫁妆呢，如果要是因为按照中国传统来讲，那么嫁妆在离婚的时候是女方可以要回去的，现在呢，对于嫁妆没有特别的法律规定，所以还要看一下，就是这个嫁妆流行的当地的习俗，就是这个嫁妆是给谁的？按照当地的习俗，如果是给女方的话，女方买的房子又落在自己的名下，那么应该属于个人财产。但是这个要根据其他的情形判断，也要根据当地的风俗习惯来判断，这个很难简单的下结论，这就是谁的。第四个问题，老师昨天最后才，是你才进入直播间吧？不是我最后进，购买了您的课程，还没了解到，课程是12个小时。我刚才跟主办平台也商量了，就是我准备下礼拜去录，我分四次录，每次3个小时，一共12个小时。但是呢，就是这个。几节我一共分了5个部分，但这5个部分的时间并不均匀，并不是平摊的。比如说，一般规定讲的时间就不多，结婚的这个也不会很多，人生关系也不会很多。所以重点呢，还是放在财产制的部分。就是尽管直播里面讲了，但是呢，
也不是很细，所以呢，要财产关系，那么讲离婚的问题，讲离婚的救济问题。今天讲的内容其实也不会很细，那么包括增加一个父母子女关系，但是这个呢，就是肯定不会是平均分割时间，所以我也不好说，我没有分节，我只要分了五讲，但每个讲的时间不一样。时间到了，我们现在开始吧。好，我们下面今天正式讲课。我们今天讲的最后一讲就是第三讲，离婚的法律后果和救济措施。大家在屏幕上可以看到，就是我把所有的我们国家的救济措施的条款全部都列在法条上了。那我们这个救济范围呢，第一个呢，就是在财产，共有财产分割的时候，我们有一个救济。那么，共有财产分割不足以救济的话，我们还有一个离婚经济补偿。那么，那个在就是债务分割，债务分割。那么，债务分割呢，它严格意义上来讲，它不应该是这个就是救济的问题。但是呢，就是它法条也列在这里面了。那么后面呢，就是如果离婚经济补偿还不足以。就是补偿有一方生活极其困难的话，那么就有一个经济帮助。这个经济帮助指的就是说拿个人财产要给予帮助的是道义上的。那么后面两个条款呢，一个是精神损害赔偿，一个是财产损害赔偿，这是我们国家的一个救济制度。那我们今天所讲的这个离婚的这个后果和救济制度，我排除了这个。就是最后的，就是这个精神损害赔偿，这个我会在正课里面去讲。第一个问题就是关于离婚共有财产的分割原则。我们现在呢，民法典1087条是就是夫妻共有财产的一种分割的原则的一个规定。下面这是现行婚姻法的一个规定。如果对照的话，这回的民法典增加了一个照顾无过错方原则。照顾无过错方原则呢，实际上93年我们司法实践就已经实行了，但是在01年，因为我们增加了一个离婚损害赔偿，所以呢，就是说没有必要了，就是把它区分开，财产分割是财产分割，过错赔偿是过错赔偿，所以就不适用了。但是从法院的角度来讲呢，就是他这个照顾无过错方原则比离婚损害赔偿，他用起来更习惯一点。而且呢，就是离婚损害赔偿，大家也知道，其实证据是比较难取的，所以呢，法院呢就实际上间接的就一直用照顾无过错方原则的判决就没有断过，没有断过的话，那么后来呢，实际上是，在前几年最高法院还是恢复了这个原则，所以民法典呢也就把它直接纳入到。法典中了，纳入到法典中了。那么这个呢，就是讲的这个照顾过错方原则。在这个共有财产分割里面呢，我给大家具体讲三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呢，就是房子怎么分，就是大家这是大家比较关注的。我们现在离婚的这个纠纷里面呢，就是关于财产分割，其实80%的纠纷都来源于这个房子的问题。所以我在这里面呢，我不界定产权。我不界定产权，因为产权的界定，刚才也有学员问的那个案例，其实是非常难的，是非常难的。所以我在主讲课程里面会把它展开，就是这个房子到底归谁，到底应该归谁，那么是怎么去界定，有没有什么鉴定的一个就裁判规则？那么这个在我在主讲课程里面。谈，因为时间的关系呢，我这里边呢就是讲三种分割方式，就是如果这个房子是已经确定是一个人所有的话，那么司法实践呢，通常呢是三种救济方式。第一个呢，就是既然是一方所有，那么没房的这一方呢就可以要求暂住。可以要求暂住，但是呢，实务中一般判定的不会超过2年。但暂住的前提呢，一般都是什么？就是房子所有权人他还有另外的房子，这个另外的房子可以是自己的房子，也包括呢，比如说他家就是那个原生家庭在这儿，比如他父母还在有房子让他住，或者说呢，他现在工作在外地或者在国外，所以呢，在这种情况下，只要不影响到产权人的利益的话，就是这个房子对他来讲没有那么重要，就是他可以有。
其他地方可以住的话，就可以要求暂住。那么如果说呢，这个房子呢，这个就是不具备这个条件，他就这一套房，他自己也要住。通常情况下，法律不会硬判两个人离婚以后还要接着住，那么就会就是你就要搬出了。但如果搬出的话，确实生活非常困难，非常困难。那么这个时候呢，就可以要求经济帮助。经济帮助我们后面再讲，它需要一定的条件，需要一定的条件。那么经济帮助，如果你够上了那个，就是可以要求对方帮助的话，那么这里面给大家一点小经验，因为房子的这种问题呢，就是大家知道房价在上涨，租金也在上涨，就租房子这个租金也在上涨，那么所以呢，就是作为律师来讲。就是可以征求一下当事人的意见，是确实是没有房子，还是说也愿意要钱，也愿意要钱。如果说确实是就是房子是刚需的，那么在这种情况下的话，那么就跟法院商量，就是不要判钱，不要判钱，因为钱会贬值。经济帮助5年，但可能住了3年，你自己拿着钱去租房子，可能3年就。就花光了，所以就是要求法院在判决书上呢，就是提出来让法院呢判决，就是有房子的这一方，就是帮助他，就是帮助的这一方呢，给予被帮助一方呢，就是租一套房子，租一套房子，一间也好，一套也好，那么比如说不能。就是必须要有水电气啊，必须要不得小于多少平米呀、啊，不能低于什么样的这个在什么样的环境啊？那么写在判决书上，这样的话，所有帮助的经费都由哪怕物价上涨，也由帮助的这一方来承担，这样会比较好。但是经济帮助其实呢，也是就是有条件的，我们后面要讲，不是所有人都可以帮他，需要达到一定的条件。所以这个呢，就是如果是就是。一方的房子确实救济是比较难的，是比较难的。那么你可以要求暂住，但暂住也得，产权人有这个条件让你暂住。那么你需要经济帮助的话，也需要够上经济帮助的条件。所以，确实在离婚过程中，这个产权，如果你确实没有产权的话，法律也就有的时候还真的就帮不上忙了。就帮不上忙了，这是一个。再有一个呢，就是一方所有的房子，但是有可能呢，这个房子在婚姻期间装修过呀，或者说原拆原建过呀，或者是就是有增值的部分，那么增值的部分，那么还是要给就是分出来的，还是要分出来。比如装修花了5万块钱，那么25000要给另一方。我假设的是，如果他这个5万块钱是用家庭共同财产来装修的，或者。那你就要拿一半。如果要是另一方给装修的话，你要退给他。这是讲的一方的房产。那么我其实最主要的还是夫妻共有财产怎么分。夫妻共有的一套房屋呢，那么现在有一个原则。有一个原则，这个原则是四个方面，这四个方面呢是不是是并列的，不是按顺序的。那么这四个原则是什么呢？就是第一，照顾抚养子女的一方，离婚的时候，那么法院会关注这个谁来抚养这个孩子，有就是比较小的孩子，未成年人，那么。基本上谁抚养孩子就给谁，这是第一个。男女同等的情况下，照顾女方，照顾女方，这是法律非常坚持的，因为我们在整个财产分割，就是刚才大家看到照顾子女和女方原则，所以在财产分割上也是这样的，就是房屋分割上也是这样的。那么再一个呢，就照顾残疾和生活困难的一方，大家可能没有关注，就是我们。在这个一般规定上，婚姻家庭的一般规定上，增加了一个原则，就要照顾残疾人的原则。所以在房子上呢，就是如果离婚的时候会照顾残疾人或生活困难的一方，生活困难，比如说年老体弱呀，比如说下岗啊，这都算，比如有病啊，这种都算。那么再有一个呢，就照顾无过错方，就是这个呢，也是就是我们有一段时间在分房的时候，其实把照顾无过错方原则给拿掉了，但这次呢，因为加进来了，所以在分房子的时候，如果是有一方有过错的话，很可能就给另一方了。所以这个原则呢是要综合考虑的，比如他有一方抚养子女，但另一方生活困难，那么该怎么判？
看，要看具体情况，要看具体情况。那么再一个呢，就是双方共有的产权，双方共有的产权呢，那么现在呢也是分了三种情况，就在这个原则的用的情况下，那么实际上还区分了三种。第一种呢，就是双方都主张房屋所有权的，条件相同，但双方也同意竞价的，可以竞价。所谓竞价呢，是什么呢？就是谁出的价钱高就给谁。那么竞价有一个什么好处呢？就是如果要是比如这房子是100万元，那么如果要法院判的话，一方有所有权，那么要给另一方补偿50万元。但这个如果竞价的话，很可能70万、80万就上去了。那么拿到房子的这一方呢，如果说是竞价到80万的话，那么他需要如果是100万的话，就是他往下竞价到120万、150万甚至到200万。那么如果拿到房子是竞价到200万的话，他给另一方补偿的就是100万了，就不是原来是50万，就按照实际价格那50万了。所以这样对双方都比较公平，法院呢相对来讲也比较好处理，因为竞价嘛，总是有一方是最终是竞不下去的。但是呢，这里面要提醒大家，就这里边的法律在设计的时候，其实有一个前提，就是双方要同意，双方要同意，就两个人都愿意竞价的情况下才能够竞价，否则不允许适用这条规定。原因是什么呢？就是我们有照顾的原则。那么你让一个残疾人，让一个生活困难的人，或者他抚养子女，他没有条件去竞价，那么最后呢，等于是抚养子女的这一方也没有房子了。所以这个呢，就是说竞价它有条件，要双方都同意，也就是经济条件相当才可以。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如果一方主张所有权的话，那么给另一方补偿，这个补偿的价格呢是按市场价格。其实这条规定呢，大家如果操作实务的话就会知道，其实房子会让很多人都离不起婚。原因是什么？本来比如说这个最典型就是房改房，当时买的时候其实并不贵，就是国家福利的一个分房的这个，就是这个房改的这个房子，那么可能三五万就买了，三五十万就买了，那么可能现在都已经到几百万了。那么在这种情况下，那么可能这个家庭本身就这一套房子，没有更多的钱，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呢，一旦按市场价就是来就是补偿的话，那么可能当年5万块钱买的，现在已经50万了，那么你要给他补偿25万，那么家里面可能共有财产也只有10万。其实对双方来讲，其实谁都要不起房子，谁也都补偿不了对方。所以这个呢也是制约现在离婚的一些家庭的一个很重要的因素。其实一旦离婚，就是这房子就没有办法处理。再一个呢，双方都不主张房屋所有权的，那么就进行拍卖。这个在实践中很少，就是因为房子呢，就是从拍卖的角度来讲，100万可能从20万起拍，恐怕还没有夫妻懒到连卖的这个卖掉完了再分钱的这个意愿都没有，很少。所以这个呢是讲的共有财产的分割。再有一个呢，双方共有的尚未取得所有权的房屋，那么我记得昨天好像有同学就专门问过这个问题，凡是没有取得所有权的，那么就是什么，法院现在非常明确，只判使用权不判所有权。这个原因在哪儿呢？就是合同法上有规定，就是债务人转移需要经过债权人同意，这条规定主要是保护银行的利益，那么这个呢，从学界，从实务界的角度来讲，银行这样卡其实也没有太多的道理，但因为你从各个角度，它是抵押，那么这个呢，就是而且法院判决书不对抗银行，所以从这个角度就是不对抗，就是对银行去追偿的话，其实他原来是谁贷款的，他找谁去要，他们之间在承担一个追偿责任，其实是有保护的，但是银行现在就是谈不通，最高法院跟银行各大就是
就是几个大的银行谈过几次了，那么都没有谈下来。所以我们最初在试用的时候，法院呢也是判了所有权，但是发现呢，你判的这个裁判下去也执行不了。包括当事人协议离婚，你拿着协议离婚书，其实也是过户不了，也是过户不了。所以这个呢，就是判使用权，不判所有权。第二个呢，就是有一些财产在分割的时候呢，可能涉及到第三人利益的这个财产分割。那么比较典型的是股权，比较典型的是股权，就是我这里面给大家放了一个案例，就是极其简单，就是实践中。很多就是夫妻以共同财产投资，一方为股东。那么到离婚的时候，比如说这个甲占公司的30%的股权，离婚的时候呢，另一方提出来，我也要当股东，我也要当股东，我不要补偿，我就要持股15%。那么这个呢，就是从现在来讲，主要卡在哪儿了呢？主要是股权呢，它是指股东享有的这个权益，它主要包括两个部分，一个自益权，一个共益权。自益权呢，它属于财产性的权利，比如说这个股息啊、红利分配的请求权、新股优先认购权、剩余财产分配权、股权转让权等等。那么这个呢，就是讲的这个都是财产性的权利，应该问题不太大。问题不太大，你如果分的话，也没有太大的影响。关键是共益权这一部分，共益权呢，它是公司事务的参与权，为非财产性权利，具有身份性要素，与股东资格联系紧密，包括表决权、公司文件查阅权、召开临时股东会议请求权、对董事及高级职员的监督权，也就是这个权利呢，那么它就涉及到其他股东的利益了。那么，之所以他成股东，因为他有这个能力。那么，你作为另一方，你有没有这个经营能力？那么，这得要看其他股东的意见。如果大家觉得你没有能力，你加入股东，那你就是你涉及到其他人的利益了。所以这个呢，就是这么多年，其实学界一直在讨论。但是我个人觉得呢，就是为什么这个问题可能也会突破？因为公司法非常明确的规定，就是继承人是可以成为股东的。那继承人什么人都有，他可能3岁的孩子，他也没有能力来参与公司的这个经营，所以这个呢，就是，但是现在公司法上对于加入，就是包括婚姻法，现在都没有突破这一点，就是还是对于从公司法的角度，离婚以后另一方一定要股权的话，那么要经过2/3股东同意，那么这个是有专门的司法解释规定，就加入一个新股东。按照公司法这样的一个加入一个新股东来设计的，大家可以有机会查一下司法解释二，是有明确规定的。但是后来公司法改了，所以现在有一点衔接不上，具体的我就不讲了。如果需要的话，就是刚才未来在主课里边讲，可能会涉及。第三个呢，就关于债务的问题，债务的认定和清偿。首先呢，这个就是。因为我们这里面主要是财产怎么分，就涉及到债务怎么分。但是呢，我这个里面就是没有把它分开，就是放在一起了。你债务分，那么就要先要认定。因为从民法典出台以后，因为这个实际上这也不是新东西，已经实行了2年了，已经实行2年了，已经取得了一些司法经验，所以在这里面呢，我也不太特别展开讲，就是我估计大家都比较熟了。就是，所以呢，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法条，给大家稍微再梳理一遍。第一个呢，就是民法典1064条有这样一个规定，这条规定呢，实际上分了两类，就是有共同意思表示的和无共同意思表示的债务。有共同意思表示的债务呢，这个是由债权人来承担，它是有共同意思表示的。首先呢，就是真正意义上的共同意思表示，比如说有借款合同欠条上有双方签字的，那么一方签字，但另一方通过电话、短信啊、微信这种方式表示同意了，所以债权人需要
有这个证据。那么再一个呢，就是一方签字，但另一方事后并不反对，我愿意还，所以这就要共同意思表示。那么还有一个呢，就是大额的一方签字，那么债权人举证他是有漠视公序。共同意思表示的，那么这个呢，主要是现在实务中主要是以下几种情形：第一个呢，就转账的账户是另一方的，而且债权人是有证据证明另一方是控制，就是他在掌握着这个账户的。那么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就举债时另一方在场且未反对的，这个我后面要举一个例子。那么就是他当时在场，要签一个共同债务，他当时没反对，那么。再一个呢，就是虽未在借条上签字，但借款后一直由其直接向债权人分期付款、支付利息的，这也算是漠视的。那么再一个呢，就非举债方提供的账号接受相应款项了，接受相应款项了。那么这个呢，就是用民法典140条的这个，就是行为人可以明示或者漠视作出意思表示。沉默只有在有法律规定、当事人约定或者符合当事人之间的交易习惯时，才可以视为意思表示。这个呢是要由举证，债权人做，就是举证。但是大家知道，这个我们现在的这个1064条的规定，对于债权人的保护是比较弱的，是比较弱的。所以呢，这个现在法院呢，实际上就是已经动用了国家的职权来，就是来。就是帮助取证，但是呢，在法院在这个过程中间呢，其实越来越细，越来越细，已经开始形成一些经验了。我给大家举两个案例，我个人觉得是很好的案例，都是近期的。就甲乙是夫妻，甲向丙借款1500万元，从事经营活动，乙未参与经营，但乙曾向丙转账60万。丙主张该还款行为是对借款的追认，那么这个呢，就是我们前面讲的，你只要还钱，那么通常认为你漠视了，你漠视了。但是法院认为，仅通过一笔银行转账行为，即认定以追认1500万元为夫妻共同债务意思表示，证依据不足，依据不足。所以这个呢，我觉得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裁判，那么还有一个案例是这样的：就婚姻关系存续期间，夫妻一方对外举债，配偶以证明人的身份在负债凭证上签字确认，证明人法院最后判决证明人不是债务人，不属于共债共签，债权人需要依法承担共同债务的举证责任。也我觉得这个判例很好，就是说呢，就是前面讲的这个。要特别要细化一下，就是虽然在没有在，就是就举债时另一方在场没明确表示反对，不代表着他就承认。你如果当时签字的时候说得很清楚，我就是要个人欠债，另一方也在场签字了，那么这个也不能认定，就债权人你不能只是。提供一个他在场没反对的证明，而是要证明是什么？签的是一个共同债务，那么他没反对。包括刚才讲的这个案例，他如果要是一个同意他共同债务，他就直接签就完了，没必要单独签一个证明人。所以这个呢，你要作为一个证明人，是一个共债共签的话，你就要单独拿出证据来。单独拿出证据，其实这个呢风险很大，什么情况都有，有可能有些事后是说不清楚的。没，哦，到时间了。这个，打一个小广告啊，打一个小广告。那么我们就是这个直播课后呢，还有一个婚姻法的一个正式的一个课程，一共12个小时，分了5个部分。那么，在讲的时候，那么可能这5个部分呢，重点还是在讲财产，因为我们3天直播其实内容是比较简单的，可能没有细化，只是一些规则。那么可能还要举一些例子给大家看，具体看一下。你比如刚才我讲的那个股权的问题，可能会给大家展开一下。再一个呢，就是关于离婚的救济部分，这个也会稍微展开一点。
离婚的这一块要讲离婚冷静期，要讲离婚冷静期，离婚的诉讼、离婚的标准、共有财产的分割，这个是今天要讲，但是那天讲的时候可能会更细一点，尤其是会加上一个精神损害赔偿。精神损害赔偿，这个我们精神损害赔偿的变化非常的大，就是加了一个就是重大的这个过错的一个兜底条款，还增加了一个无过错，还在这个人格权边加了一个就是身份关系救济不了的，还可以从人格权边去救济。那我个人觉得这个是一个大兜底条款，未来可能很多的都会涉及这个，我再会在主讲的课程里面去讲，另外呢，就是会关注一些，就是最近的司法实践这两年，重大的疑难争议很大的一些问题，所以也是一个系统的梳理，加入一些案例的讲解。这个案例当然就是会结合新的民法典修改，会带来哪些变化，或者说呢，就是一些最近的一个司法裁判动向。就是可能是没有动，就是民法典没有修改，但是司法可能会有一些新动向，有一些新的信号释放出来，要特别关注的。那么这个呢，就是，希望能够大家对让大家对民法典婚姻家庭篇有一个比较全面的认识。好，我们接着往下讲。那么这是前面讲的一个，就是有共同意思表示的。接下来讲第二块，就是没有共同意思表示的。第一个呢，就是家事代理的这部分。家事代理呢，它引用的那个条款是1060条，这个也快，就是时间很紧了，我速度稍微快一点，就是这个就是1060条又加了一个家事代理权，那么日常生活需要呢，实际上是考察两个因素，第一个是有用途，就是用途一共有8大类，那么需要在这个范围内的支出才可以。第二个呢，数额一定不要很大，这个数额不大呢，其实呢是一个主观的标准，但各地呢，现在很多省市已经出台了，大部分省市都是就是一次不能超过10万，浙江高一点，一次不能超过20万，那么就是数额这两个标准综合判断才可以。那么为了更好的解释，给大家反过来讲，因为这个呢，就是举证责任首先是要由债权人来承担，就是要提供一个初始的举证责任，就是他确实借钱了。确实借钱了，不光是个欠条，而且你要最好有转账记录啊什么的。那么这是一个初始证明。那么但你他是不是家事上代理权？家事的日常生活需要。那么这个时候是债务人的配偶，你如果认为他不属于夫妻共同债务的，所以那么债务人的配偶就要承担举证责任了。比如说债权人知道双方正在分居啊、离婚诉讼啊，或者债务人与配偶之间的他们有约定啊等等。不属于家庭日常生活需要的考量因素，我给大家列了一下，基本上就是这些，就是债务金额明显超出债务人家庭收入状况和日常消费水平的。第二个是债权人明知或者应知债务人有赌博、吸毒等恶习的。第三个，债权人明知或者应知债务人已有大额负债无法偿还的。债权人知道举债是为以下用途的，因为我们是日常生活需要，刚才就在那8大类里面找，比如你买房子肯定不行，但租房是可以的，因为那数额卡着呢。但是呢，你如果说他是为了投资、对外担保、为了大额消费或者转账给没有法定抚养义务亲友的，那肯定就不是。也就是说，债权人呢，你就是在大家就是因为债权人现在风险很大，所以哪怕就是日常生活需要，你也一定要盯问一句，你到底干什么用？比如说借的钱可能不多，2万块钱，你借我2万块钱，你连问都不问，就很风险很大。那么因为到法庭上你就说不出来，你既然没问他是不是日常生活需要，你就无法说我以为是日常生活需要呢。这个单纯的一个小，就是因为数额很小，是不构成这个日常生活需要的，所以这个呢，就是需要两个，就是要确认一下。但这里面呢，就是说也不是绝对化。比如说他有赌博习惯，但是呢，
确实，你知道他那天，比如说是生活需要去借了一笔钱，比如孩子看病啊什么的。那么你只要接着往下证据，那他有赌博的这个恶习，也是日常生活需要。所以这个呢，就是简单讲日常生活需要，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就是一方举债，但是有证据证明呢，他用于家庭共同生活的债务。什么是共同生活？我们一般呢就是讲他，比如经济抚养啊、生活上照顾啊、精神抚慰啊，而进行的共同消费、积累共同财产的行为。用于共同生活需要，比如说，因为这都是大额了，而且是一方签字的，所以他买房、买车、装修、旅游、投资都可以，都可以。一方呢，因为参与教育这个培训，接受重大医疗的这个支出的费用，夫妻一方为抚养未成年子女支付的出国私立教育啊、医疗啊、协助子女结婚等，那么以及履行赡养义务等等，那么这个呢，就是说呢，你需要，因为这个大额的债务都是亲友之间的借，通常说得出来。通常说得出来，就是，这里面特别强调，一定要是未成年子女。如果是成年子女，那么就不属于这个，不属于，因为成年子女的这个不在法定的抚养义务范围内呢，需要你一方借债，需要另一方同意，需要另一方同意。所以这个呢，就是，只要这个时候呢，举证责任会倒置，只要非举债方配偶他说呢，以上大宗的支出的来源不是从债务这儿来的，那么这个债务就还是个人债务。还是个人债务，这里面举一个案例，举个案例，这个是比较常见的，就是从这个角度来讲的，就是甲乙是夫妻，甲在婚姻关系存续期间向丙借大额的资金，丙有证据借款人投入了他那个公司，那么所以他认为呢，这应该是一个夫妻共同债务，因为正常来讲，你公司你个人的经营公司的话，那么你的收益应该是家庭共享的。那么，但是乙提出来呢，他借债的时候关系已经恶化了，现在他跟另外一个人在同居，通常法院呢对这种债务他就比较谨慎了，但也不是绝对的。那么两人只是分居，他有婚外情也不一定绝对。如果这时候债权人能够举证，我刚才讲了，法院实际上这个时候他会动用职权来调取这个公司的经营的这个转账记录。如果他这个时间，因为我们讲甲，他虽然跟丁同居，但也他未必不去抚养孩子，他可能每个月也会给丙一些生活费。从这个角度来讲，你只要受益了的话，那还是会作为共同的债务的。所以这个呢，就是还是一个举证的问题，还是举证的问题。第三个呢，就是用于夫妻共同经营的，这个是目前实践中呢比较难的难点呢，但是它实际上已经分类了。第一个呢，就是三种都作为共同债务。第一个呢，两个人就是共同决定生产经营事项的。第二个呢，就是一方授权另一方的。那么我们讲物权代理里面，其中有一个，你明知他在生产经营，你却知道却不去干涉的话，视为默认了。视为默认了，所以这个呢就是等于授权了，等于授权了。再一个呢，就是另一方呢在生产经营中受益的。首先呢，民法典的56条已经明确了个体工商户的这个债务，以及农村承包经营户的债务，它就是共同债务，所以这个呢就没有什么可争议的了。那么，如果是一人公司或者夫妻公司，现在也非常明确，这就是共同债务。你只要符合这些情形，那就是共同债务。现在，我举个例子，就是如果是夫妻公司，那么甲作为法定代表人、执行董事，乙呢是在登记为这个财务负责人。婚姻期间呢，那么甲以公司就是这个企业经营需要资金为由，向丙借了300万元，约定呢，由 A 公司来承担连带担保责任的话，那么这种案件，法院就是丙如果向法院起诉，要求甲乙 A 公司承担还款责任的话，那么这个时候呢，通常呢，乙就会我们讲这个案件，乙说呢，他只是普通的职员，而且呢，在公司登记的时候，他也是不知道的。
他也是不知道的。那么，但是呢，我们现在呢，基本上就是夫妻公司、夫妻一人公司都作为这个，就是至少我们现在讲也是被负债的，就是承担连带责任。那么现在难的主要是作为有限责任公司和股份有限责任公司的法定代表人、控股股东的夫妻一方，在婚姻关系存续期间以个人名义借款用于公司或者为公司借贷提供担保的，那么这个是比较难，这个是比较难。如果能够认定是公司债务的话，那么就没有夫妻共同债务的问题了。但如果认定是他个人的债务的话，那么就会接下来再认定这个个人债务是他。就是借款人的债务还是夫妻要承担的，就是一个共同债务的问题。所以这个呢，我就给大家放在这儿，因为要具体到每一个案件去给他解释很难，因为每一个案件都有个性。我前面讲了，就是我们很多同学问问题都是一个很简单的，但实际上你很多的细节忽略掉的话，那么性质就改变了。所以这个呢，没有办法，也没有时间给大家具体展开。个人债务的考量因素，举债期间家庭没有，就一方举债是大额债务，那么认定为个人债务的考量因素，就举债期间家庭没有购置大宗财产，没有大额开支的债务，用于债务人从事赌博、吸毒的，那么债务用于他单方负担与夫妻共同生活、共同生产经营无关的活动，一方未经对方同意擅自资助、没有法定抚养义务的亲友所负的债务。那么这里面稍微解释一下，就是说大额债务一方签字，那么比如说他是给他母亲借债了，那么如果债权人能够举证，当时确实说好是给他自己母亲看病的钱的话，对外是共同债务，但是对内是共同债务还是个人债务，这个在司法实践中还没有完全统一，还没有完全，因为姻亲是没有法定赡养义务的，也就是说对外举债大额债务给自己的。就是法定的这个，就是比如赡养义务的话，那么还是建议要征求对方同意，就是不能擅自举个大额债务，因为家庭要负担很重，家庭负担很重。那么这个也包括就是既比如说男方再婚带了一个孩子，那么再婚以后这孩子生重病，生重病的话，那么他没有商量去借债。如果有夫妻共同债务的话，那么继母就担了，那么这个是没有问题的。但如果是不商量去大额债务，又一下借了20万给这孩子手术，那么这个继母担还是不担？这个现在司法实践没有统一。那么我个人的意见还是要生母要担，不是要简单就靠到继母身上去。那么债务人。人的配偶对债务人产生的生产经营，财产经营行为不知情且从未中间受益的，其他的，那么再一个就是双方约定的，那么需要就是第三人知道。共同债务的清偿呢，现在民法典是1089条，那么要共同债务，那承担无限连带责任，那么这个呢是民法典要借助民法典的307条区分对内对外。区分对内对外，那么对外偿还以后，那么因为对外是无限连带责任，要用个人的财产来还，就是共同，首先拿共同财产还，共同还完以后，那么再用，不够的话，那么在双方他可以要求任何一方的个人财产去还，谁有就谁还，还完以后再对内追偿，对内追偿。那么连带债务就是刚才我们讲的，一个是家庭日常生活需要的，还有一个大额的，个人签的这个债务。那么这个负债以后呢，那实际上都有一个就是被连带的。那么给大家，底下放了一个，就都可以追偿，都可以追偿。你比如说日常生活需要，虽然小额，但也没有用于日常生活需要。那么这个呢，先把钱还上。对内呢，在离婚的时候再追偿，这里面讲了一个当事人在起，就是我就不具体不念了，大家可以看一下司法解释二的这个第25条，法院的判决书啊、调解书啊，那么两个人的离婚登记的时候，那么都是不对外的，但是可以依据这个来追偿。那么其实追偿呢，还可以。参考一下民法总则上的一些行为，因为我们讲，尽管是现在公债公签了，看着是共同意思表示，但实际上，比如说这丈夫要借钱，就把这个就是借款的这个要求他
签字，可能另一方真的是不敢拒绝，不敢拒绝，可能有一些是靠骗的。那么这个是要干嘛？要做什么用？他并不没有能说清楚，这是一个大额的债务。所以这个呢，给大家我就把大家可能会用到的条文都给大家列上了，大家可以参考一下，我就不具体讲了。那么这回的民法典呢，实际上对于侵权的债务是没有规定回避了。现在大家看的这个是合一的债务，都是合同之债。那么侵权的债务呢，现在司法实践中呢还没有完全达成共识，但是呢，就是已经有共识的，大家给大家列一下，就是是否为夫妻共同债务的判断标准是债务人的配偶是否分享了利益或者收益，那么主要是两块。第一个呢，如果在生产经营活动中发生的这个侵权行为，按照利益共享、责任共担的原则，应当认定为共同债务。比如说家里面的公司，那么请了一个工人来工作，但是受伤了，那么这个呢就应该属于共同债务。那么如果债务人的活动是为了家庭的利益，那么，但是不是为了家庭利益，那么他的配偶也没有受益的话，应当认定为这个个人的债务。比如说开车出去，如果他是为了送孩子，那么出了交通事故，那么要赔偿的话，那么这就是一个共同债务。比如他今天出游玩，自己出去的，那么侵权的话，那属于一个个人债务。所以这个呢是一个法律没规定，但是会用到的。第二，这是第一个大问题。第二个大问题呢，就是关于离婚的经济补偿和离婚经济帮助的问题。我先给大家讲一下，我们这回的离婚的救济体系呢，实际上是救济三块。第一个呢，就是家务贡献者；第二个，经济困难者；第三个呢，权益受损者。但是这回的民法典呢，它比较未来比较难以适用，难点在哪儿呢？就是它重叠了。就它重叠了，我们讲共有财产的问题，就是财产的，它首先要均分，均分的之上呢要照顾女方，完了之后呢，再又加了一个离婚经济补偿，就这个地方就有可能重叠，所以未来呢，就是可能会出现一个重复救济的问题。再有一个呢，就是我们在分割共有财产的时候呢，有一个照顾无过错方原则，但后面又加了个离婚经济补偿，这个地方也重叠了。所以现在呢，就是最高法院还没有明确的思路，可以这样跟大家讲。所以他的就是说呢，可能很可能明年1月1号开始实行以后呢，要有一段时间吧，就是希望不要拖很长，就是法院各地法院先做司法裁判，先做司法裁判，看一下社会效果。所以这也给律师了一个机会，给一个机会，因为就没有一个明确，就大家其实在这种重叠的基础上，怎么用更好，社会效果更好，其实呢就是鼓励大家去尝试，就是那么最后最高法院才会有一个规则。其实我也是希望最高法院能有一个大框架，就是不要乱。但是呢，现在确实没有一个好的思路。那么，首先看第一个离婚经济补偿。离婚经济补偿呢，是这样的，就是先看底下的婚姻法，大家就知道了，变化非常的大。原来的婚姻法就是夫妻财产约定各自所有的时候才可以请求离婚经济补偿，但现在呢，把这个就是分别所有的这个条件给删除了，那么这就意味着什么呢？所有的家庭都涵盖进去了，也就是所有的人在离婚的时候都可以要求离婚经济补偿，所以范围一下子就扩大了。那么婚姻法呢，这回为什么要改？就01年加了一个离婚经济补偿，就是为什么要加，弄成了一个约定财产制？其实呢，当时呢想的是什么？家务劳动社会化，因为呢传统的家庭呢都是男主外女主内，这个在西方也一样，所以他当时补的是什么呢？如果是双职工，那么家务劳动呢，通常情况下，家务呢，女方从事的多，男方从事的少，所以呢，收入呢，男方多，女方少。离婚的时候呢，只要平均一分的话，那么就补偿掉了，就已经补偿了。那么如果要是一方从事家务劳动呢，那么均分也就补偿了。那么当时的理解呢，也就到这儿，所以没有考虑共有财产，共有财产以均分的方式来救济。那么为什么这回民法典
扩大了范围，就是公有财产也要救济呢？就是因为我们这20年实行下来，就发现呢，这样是不够的，这样是不够的。就是给大家看最底下的这个，就夫妻的人力资本投资呢，它方向不同。从事家务劳动的一方呢，他在退出特定的婚姻家庭关系以后，那么他人力资本投资呢，由于不可收回而沉没了，也就是均分出现了实质意义上的不公平。这个不公平体现在哪儿呢？就是双职工。那么他从事家务一方多，他工资呢可能在离婚的时候看得非常明显，就是就不做家务或做家务少的一方，他收入高，就是他的精力都在社会上。那么那一方的精力可能放在家庭，他对外的这个工作，社会上工作可能投入的不高，那么他提升能力呢，可能就提升就没有，就是提升的就比较就缓慢，这个收入差就看出来了。那家庭妇女呢？她虽然均分了财产，但是她一旦离婚以后，那么她没有谋生能力，没有能谋生能力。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她可能就连收入来源都没有。所以你均分财产，那么这个救济是不够的。又做广告了。谢谢了，你整体介绍一下，就跟之前一样，整体介绍。那么还是要讲一下，还是要讲一下来推一下咱们的小布。这个昨天，这个我听小胡讲，平台上都在指责主办方，这个太猛了哈，就是这个，其实大家理解这是个商业行为，所以我今天替他分担吧，这个。就是打一个广告，就是我们有在这个直播之后呢，有一个主讲的课程，主讲的课程呢，就是主要分了5个部分，第一部分呢是婚姻家庭编的一般规定，一般规定呢这回有2次大的修改，一个呢就是优良家风，弘扬家庭美德，那么这个呢是就是有可能会将来在。比如说，这个在协议里面啊，以及在过错上，我觉得是可能会扩大了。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就增加了一个就是亲属和家庭成员的规定。这个呢，在有些案件里面可能会用到，比如说财产共有还是按分共有。按照物权法的规定的话，如果要是家庭成员，应该是共同共有。但是这个母亲来儿子家里面帮着带孩子，她的财产怎么能跟她儿子共同共有？所以这个里面还有一个衔接的问题，我会谈一下。因为现在这个纠纷已经能够看到了，我待会给大家讲具体的案例。那么第二个呢，就是讲的这个结婚的部分。结婚的部分呢，主要是2个大的变化。第一个大的变化就是基并婚从无效婚姻改成可持续婚姻了。那么这个一系列都是要改变的。那么到底变化在哪儿？那么什么病是重大的疾病可以撤销？从某种角度来讲，撤销的范围给扩大了。那么撤销原因是什么？撤销以后请求权人的变化是什么？那么这个我都会重点讲。再一个呢，就是关于这个，无效婚姻、可撤销婚姻以后呢，增加了一个可以请求损害赔偿了。那么增加请求赔偿以后，跟那个财产分割的时候照顾过错方这个原则怎么衔接适用，我到时候会重点讲一下。再一个呢，就是第三部分家庭关系。家庭关系呢，就是这回从表面上看呢，就是人身关系里面变动不大，增加了2个条款，一个家事代理权，一个呢是那个共同亲权，它怎么用，这个我会讲。但实际上呢，就是这个人身关系呢，其实还是要特别提到，因为比如说，这个，为了查婚外情去雇私家侦探呀，去调查取证啊，那么这就跟这个知情权会跟隐私权冲突。比如说，一方这个想生育，另一方不想生育，那么又签了合同，那么一旦这个不履行，他不仅不生，比如说我承诺我一定会生，但过几年，但是过了几年他要离婚，签的这份合同是否有效？那么再一个呢，就是同居权跟性自主权冲突以后，那么这种纠纷就是夫妻的人身关系一旦冲突以后，到底应该用什么样的规则去调整？我会给大家讲一下。那么再一个就是财产关系，财产关系包括财产制，这个呢也是我们直播间第一堂、第二堂课重点讲的问题，因为讲的不是很细。那么那天呢，可能在系统讲的时候，可能还会把它展
开一下。包括呢，刚才房子的时候都没有讲到，到底产权归谁？到底产权归谁？产权应该怎么认定？这个呢是会在那个部分把它展开。在离婚部分呢，主要讲一下离婚冷静期。离婚冷静期为什么要设置？那么离婚冷静期呢，很可能一方反悔了，反悔之前签的协议可能就到了法院了。法院以后应当怎么去处理那样协议？包括会出现人身安全的问题，该怎么办？这是一个。再一个呢，就是刚才有同学学员问，就是那个客观标准就增加了一个被驳回以后又分居一年，那么这个为什么我主要想给大家讲一下，为什么这回立法者这么坚决要加这样一个标准，就是不允许法院不停的驳回，它的这个背景是什么。那么是延长了还是缩短了？因为对这条规定可能还是有不同的看法的。那么再一个呢，就是共有财产的分割是我们现在要讲的内容，但是可能没有完全展开。再一个，离婚经济补偿、离婚经济帮助，还有离婚损害赔偿。离婚损害赔偿在主讲课里面可能重点就不再讲财产的这个损失的救济了，那么重点讲精神损害赔偿。精神损害赔偿，那么我们国家现在司法实践中，那么到底是一个什么状况？那么我也会给大家专门介绍一下，包括证据怎么取，那么法院接受什么，不接受什么，包括非法证据排除，它会怎么适用？那么第五部分呢，是讲这个父母子女关系。父母子女关系呢，一个呢是这回就是在离婚里面有个大的调整。其实贯穿始终，我们要儿童利益最大化。什么叫儿童利益最大化？其实这个呢也是一个弹性很大的，抚养权到底怎么判？到底怎么判？那么对于抚养权签了协议，他一旦到了八岁，他要自己去选的话，那么那份协议就作废了。那么会给大家讲这中间的利弊，以及包括隐秘子女，现在也是很头疼的社会问题，法官会应该怎么处理这个问题。那么这是一个。再一个呢，就是关于这个抚养，就是这个抚养费的问题。其实我也会稍微展开一点，虽然没有改变，但是现在呢，纠纷也很多，就是拖欠不给。我给大家讲一下民法总则里面其实有一个非常大的改变，对于这个抚养费的问题。再有一个就是探望权呢，首先呢我们国家操作很困难，这个。再一个呢，就是这回民法典关于这个祖父母、外祖父母探望权，那么就是一而再、再而三的反复，最后第三审的时候又拿掉了。拿掉了以后会是怎么样？我给大家讲一下，就是未来的司法裁判的一个就是走向，未来裁判走向，这个这是可以了吗？然后我们不但帮这个抽奖活动给大家啊。这个抽奖活动给大家也要现在开始了，对对，现在抽一轮，然后结束的时候抽一轮。好吧，你来坐在这儿。哎呦，不好意思，师傅，没关系。现在给大家做一个抽奖活动，还就是大家那个老师刚才也介绍了，我们今天有一个正式的直播课，正式的课和我们直播的课是不一样的。正式的课一共有12个小时，然后讲的都是民法典、婚姻编里面的一些重点和难点问题，然后老师也会加一些案例，然后配合理论来讲。大家现在如果已经买了的打一个已买，然后我们会从已买的学员里面抽一个，然后给他免单。免单的意思就是说他这个课原本是699，然后今天有一个特价是199元，然后这个特价的那个就是你199元购买的这个课的话，我们最后那个如果抽奖抽中了你，我们就给你发一个199的红包。发了这个红包之后的话，相当于你今天就免单了。大家那个现在可以买了课的同学，可以在评论区打一个已买，你打一个已买，然后我们现在准备给你抽奖，然后给大家看一眼，他现在评论区不是有人在打已买吗？哎，这个能看到吗？不是有人在打已买吗？然后我跟大家说一下抽奖规则，就是大家现在去买非常划算，因为我们这个课后面是要涨价涨回去的，现在是最后一天199啊。大家买完了之后的话，我们就截图截中的我截图画面的排名第三个，我们就给他，就是比如说我截图截到了这里，然后比如说这个是第三个的话，我们就直接就给他免单免199啊。
这个课太划算了，朋友们，12个小时民法典，婚姻编的课，然后现在距离民法典正式实施也只有30天左右了啊。就是现在去购买这样的一个课是非常划算的，老师过2天就会去那个录课了。然后当时刚才这个整个课程介绍也非常清楚，虽然有好多这个学员昨天说我们说主办方不讲武德，就我好自为之，我这样说，我们是真的这个价格你们在其他平台是看不到的哈，199哈，你们现在去打一下已买，你们一定要先买了然后再打已买才能给你们抽啊。现在是56分，我再给大家1分钟的时间，你们大家赶紧去买，买完了之后我们就给大家抽奖，抽一个免单名额，然后如果打了已买够多的话，我们就增加2个免单名额啊。大家冲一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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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刚才大家也听到了，像是比较重要的一些离婚的，然后关于这财产分割的部分的，我们其实都会重点的去讲，然后还有一些就是新增的这些重点的难点的问题，比较大的变化全部都会讲到。然后现在这个我看就是其实市面上关于婚姻编这个内容的其实很少有讲到12个小时的，大部分是一整个民法典的课加起来有50多小时，单独一边就讲10几个小时，非常难的。而且大家也发现这几天孙老师讲课是非常专业而且温言细语的啊，不像我们这边火急火燎的。大家赶紧去买，买完了之后给我在评论区打个已买，打个已买然后给大家抽奖。好，现在我准备给大家抽啊。现在大家在评论区已经买了的给我打一码，你不要没买你也打，我们会去查你的订单的，然后查了订单发现你没有买你还来打一码来骗的话，你这个名额就作废了啊。这个不公平，人家前头都先那个，你从后头抽不好。哎，没事儿没事儿，这个他们可以多打几次的，就你、可以对，你可以多打几次，你多打几次的话，就抽中的那个概率也大一点。马上去买，马上去买，倒数3声啊，最后给大家3秒机会，赶紧去买，我们开始那个抽了。我直接截屏啊，我也没有那个啥，我也没有那个，我也没有那个黑幕啊，反正老师也看着的，我也没有黑幕，我就是直接这里有一个截屏对吧，我截屏截到的，然后第三个人我们就给你抽一个奖。我跟你说今天还最后还有一轮抽奖，就是老师在答疑结束后我们还有一次抽奖啊，感谢老师就是忍受着我们这种商业性话呀，一波不讲武的。好，现在我给你们抽啊，我摁截屏，然后显示的第三个人给你抽一个免单，抽中了之后你怎么办？抽中了之后你去联系客服，跟他说你中奖了，然后要他给你发一个199的红包，你把你的购物课截图发给他，让他把199元退给你，就你这一单就免单了啊。然后我们客服会查你到底有没有真的买啊。不要来骗我们，这是后台记录的。现在我开始截屏了啊。就是这一次没有抽中的没关系，我们结束的时候还会有一轮。好，我现在截了。好，我截了一个图给大家看一下。截中的这个人123绘制蓝心这个朋友，你现在马上你可以去找客服了，你告诉客服你中奖了啊。然后我们现在就不打扰老师讲课了。感到尴尬。绘制蓝心名字挺好听。对，叫绘制蓝心。嗯、哎呀。我弄错了，我应该回到那个页面是哪个来着？我给您看一眼。其实咱们啊，对，咱们是讲到那个劳动嘛，哦、知道了，知道了。哎呦，还有，时间到了，我速度快点吧。对。就家务劳动补偿，实际上呢，这个概念是很宽泛的。立法呢，虽然就是定在义务上了，但是我相信这个呢，可能会扩大范围。救济的目标就是两个人呢，其实这回的离婚的救济经济补偿的目标呢，其实还是希望两个人离婚以后呢，生活水平不要差距太大。现在学界呢，实际上有一个公式建议，但是最高法院呢，他根据这个公式算了一下，他们认为呢，这样不合理。这个公式是什么呢？如果夫妻呢，一样年收入是30万，妻子工作之余呢包揽了一切家务，离婚的时候按照上述的那个补偿的话，妻子是零。那么如果是家庭妇女的话，按照上述的公司就是同样的这个情形下呢，家庭妇女可能拿到150万，他就觉得太多了。其实也就是说呢，我们到底要补偿什么还是没有
达成共识，我个人觉得呢，不是补偿辛苦，因为他在举这个例子呢，他有两个思考，两个考虑。第一个呢，就是妻子干两份工作，可是呢，补偿是没有的。那么还有一个思路就是150万，他年收入是30万，却补偿了150万，那么这个对于婚姻来讲，这婚姻责任就太高了。所以呢，这个我个人觉得呢，在开始适用的时候，因为现在还没有完整的思路，就是先救济几块大的部分。第一个呢，婚姻关系结束，但因离婚带来的家务劳动没有结束，比如说一方继续抚养子女，一方继续抚养子女，尤其是抚养两个以上的，特别是还有生病的、多病的、残疾的这个孩子，那么他本人其实是没有办法工作了，所以除了给孩子这个抚养费，也要给他生活费、给他抚养费，这是就是离婚的补偿，这是第一个。就婚姻，第二个呢，婚姻关系结束，但因为全部或者过多的承担家务劳动所带来的负面影响没有结束，比如说呢，就是谋生能力丧失或者严重下降，这个是比如说就回归家庭了。回归家庭了，或者职业选择，为了比如他要调到从北京调往上海，那么他对方就辞职了，跟到上海。那么像这样的话，就损失很大，就未来的谋生能力，就是因为家庭的付出。那么他离婚以后，那么这个他那个就没有收入，所以包括为了从事家务，那么这个收入偏低的，那么这个是要就是要补偿。再有一个呢。就是家庭的无形财产和财产的无形化，比如说呢，两个人就是结婚以后，有一方呢供另一方上学读书，比如说各种原因嘛，导致他比如说职业提升，拿到这个学位，但是呢，这个比如说吧，最简单的就是供他出国读书去了，或者就在国内读书培训，等到拿到学位以后呢，他就要离婚，家里财产就没了，而他的就是这个对他个人的这个人力资本投资在还现在还没有显现，但他会在未来显现，像这种的都是需要救济的，都是需要救济的，所以就是个案的利益衡量参考因素呢，一个是要共有财产怎么分了，分了多少。比如是一个家庭妇女，她已经分了1亿了，那么就不需要再补偿了。那么就是这是第一个要看她家庭财产分割多少。第二个呢，她对家庭的贡献有多大？这个最主要呢还要看另一方有没有受益，另一方有没有受益？这个他受益了多少？因为你的贡献，对方受益多少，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个因素。再一个，婚姻时间越长，家庭贡献可能就越大，就自我的这个就是谋生能力的减损可能就会越多。所以再一个呢，就是收入差到底有多大，考虑当地的这个生活水平，但同时呢，要考虑个人的差，个体的差异。比如说两个人，可能这种收入差，它还不是一个。就是他贡献的结果，比如他本身的就是能力很强，愿意就是很努力，很吃苦，能吃苦。那么再一个就是天分很高，要考虑这些因素，他不是一个单纯家务贡献的一个结果。那么再一个呢，就是他的这个社会因素，就是现在整个社会对女性就业其实还是有一个很大的障碍的，还不是家庭造成的，就是社会的原因造成的，所以这些因素都要综合考虑。经济帮助呢，这会有一个非常大的改变，就是经济帮助跟经济补偿的关系是什么呢？就是经济补偿是他该得的，你就要补，就包括共有财产的分割，都是他该得的，那么你就需要补。而经济帮助是什么呢？就是跟家庭贡献已经没有关系了，该给的都给完了，但他仍然很困难。那么在这种情况下，这么多年的生活，这么多年的夫妻，那么应该给一点从个人财产呢，给一点帮助。但是现在最高法院呢，他把定位在哪儿呢？就是生活困难上了，就是要达到当地的这个低于当地的生活水平。其实低于当地的生活水平，社会保障一般都能跟上。所以从某种角度来讲，经济帮助适用的范围是比较小的，是比较小。多数的情况下都是什么呢？就是有重病的。有重病的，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这回的这个民法典对婚姻家庭法最大的改变是住房给取消了，
把住房给取消了。经济帮助呢，原来是说呢，从其住房的个人财产中给予适当的帮助。那么这回的住房呢，考虑主要是什么呢？就尽可能调解，尽可调解跨到就靠到斡旋边的这个居住权上去，通过调解的方式签一份协议，这样让他住，让他住。因为这个经济帮助主要是房子的问题，主要是房子的问题。因为其他的呢，国家都能就能兜底，都能兜，也就是经济帮助其实条件比较苛刻，就帮助的很少，帮助的很少。那么离婚损害赔偿，离婚损害赔偿呢，它这个呢，我这里面因为不再讲这个精神损害赔偿了，主要是在谈呢，大家关注一下1092条。那么这回呢，在于侵权，就财产侵权里面呢，增加了一个我觉得非常重要的条款，就挥霍。就挥霍，就浪费家财，浪费家财。那么这个的时候呢，要在共同财产分割的时候要清算，要清算，先把这个转移、隐藏、转移、变卖、毁损财产以及挥霍财产的时候，大家可以看到少分或者不分。你隐秘财产，那么你隐秘了一套房子，一套房子100万的话，那么我可能70%都给就是无过错方了。所以这个呢，就是讲的这个，这个就是。救济，那么要特别关注。那么这回呢，婚姻法删掉了一个，就是，他可能就这是民事诉讼法的规定，就不需要再体现在婚姻法上、民法典上了。所以这个呢是删掉，没有特别的意义。我是不是完了？全部都完了吧？对，老师可以开始准备那个提问了。啊，回答疑。那么答疑的时间到了，应该有问题可以开始回答。没有问题。我发您微信。啊，就一个是吗？有好多问。领结婚证后，男方给女方的彩礼属于夫妻共同财产吗？结婚证后，男方给女方的彩礼属于夫妻共同财产吗？领证结婚前，彩礼属于女方的个人财产吗？就纠纷来讲，彩礼其实都不属于夫妻共同财产。这个呢，其实最主要看当地的习俗，因为彩礼呢，现在就是也演变的也各地都不一样。按照传统的彩礼，就正常的彩礼是给女方的父母的，但是现在呢，因为就是可能女方父母家里面也不需要，又转归女方了。那么也有一些地区呢，就是他就直接给夫妻双方了。所以这个呢要看具体案件，和当地的习俗。这个呢没有绝对化，严格意义上来讲，彩礼应该是给女方父母的，不是给女方个人的。但是有可能呢，就是有些地方呢已经演变成了给了女方个人财产。当然如果说他买了，拿着钱又给自己买了一套房子，登记在自己名下了，可以认定为个人财产。如果登记在双方名下了，认定说这要结合很多的事实和证据，包括听到对方的那个所举的证据才能够具体判断。严格意义上来讲，都是给女方父母的。那么他再转给谁，那要看具体案件。夫妻公司欠员工工资能够认定为夫妻共同债务吗？是的。儿子结婚时与父母一起住后，父母房拆迁安置两套房后，儿媳要求离婚，能否有权对安置房分割？不可以。这个呢要把它展开给具体讲一下。儿子结婚的时候与父母住，这个与父母住，那么意味着你是想说是住在父母的房子里吗？还是说他们买房子与父母住？按照正常的，你后面这话应该是父母的房子拆迁，那么也就是说他们结婚以后住在父母的房子里面了，是吧？所以现在父母拆迁给了两套安置房，那么这个呢要看两套安置房的这个
就是产权人是谁。如果产权人仍然是父母的话，那么儿媳要离婚，要依据协议，可能会分到就是他被安置人口的那个，他有居住权，就是这个要看当时的协议了。如果产权仍然是他父母的话，他肯定没有这套房子的所有权，他最多只是一个居住权。居住权他又要离婚的话，他可以要求就居住权给一些补偿，就是到底给他优惠了多少，按照那个来计算。但如果说两套房子父母已经一套给他们一套自己的话，那么那套房子就是他们自己的了，就是那等于他父母已经让与了。已经让与了。婚前个人财产房产，婚后加配偶名，那么该房产是否属于夫妻共同财产？是的，只要加名就是共同共有。夫妻一方的婚前财产在哪些情况下另一方可以主张分割？夫妻一方的婚前财产在哪些情况下可以请求分割？如果产权没动的话，只有按揭房的那个，他买的那个是一个按揭房，婚后共同还贷的那个部分，查一下司法解释三，可以要求呢补偿他婚后还贷的这个部分和房子的增值部分，产权是不能够要求分割的，除非有其他情形啊。因为你这么问可能是一定是有什么原因的，如果单纯就他婚前的房子可能没有什么情况是可以分的。领取结婚证后男方给女方的彩礼属于这是刚才的那个问题吗？领取结婚证后男方给女方的彩礼属于夫妻共同财产吗？领取结婚证前属于夫妻个人财产吗？就财产纠纷哦，你是在讲谁是被告是吗？谁是被告的话就是看当地的习俗，这个钱给了谁，谁拿到的，谁拿到的，那么你就起诉谁。这是这样，如果是已经结婚了，如果这个我会在这个主课里边讲，这个是有些地方的这个司法裁判已经出来了，如果是已经结婚了，那么你起诉，比如说时间很短，其他原因，那么起诉要求离婚或者其他情况，你起诉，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只能起诉女方，只能起诉女方。但如果没结婚，起诉的是你给谁就起诉谁。一般来讲，婚前起诉他的父母，那么婚后只能起诉女方，就是结婚以后只能起诉女方。你可以追加他父母，分居一年从起诉，这是接着刚才那个问题吧，就是驳回以后，不是分居一年从起诉开始计算吗？你如果是这个同学员问的问题，如果是还是刚才那个问题，就是新增加的民法典新增加那个条款，就是分居满一年是从法院驳回判决的那个天开始起诉，也可以是从两个人分居的时候开始算。就你这个问题是什么问题？从起诉开始计算？不是的，不是从起诉的时候开始分居，而是说呢，你有证据证明，无论他从，就是说你判决以后，比如你俩又同居了，就是法院这个的前提一定是法院驳回了那个离婚，驳回离婚以后，如果你还想离婚，那么你就要坚持分居一年。那么从什么时候起诉开始分居不重要，重要的是你在法院驳回离婚以后，那么你如果说又同居了很长时间又起诉，那么就不应当再适用那个条款了。应该是什么？你不同意法院的判决，那么你分居以后，你一年以后你就再次起诉，法院就会支持你离婚。从起诉时开始计算，这肯定是有什么想法，我没理解。
离婚后发现财产分配不均，可以追讨吗？这是昨天讲的那个问题，那这个前提一定是什么？就是离婚协议，就登记离婚的那个走的是民政局，那么那份协议你觉得不均的话，那么一年内可以起诉，但是没有那个欺诈胁迫就不再支持了。离婚分财产，女方是全职母亲，离婚分财女，男方已经退休，男方是高管，退休后很高，女方可以坚持一下。可以坚持啊，这个呢，如果是确实婚姻时间很长，确实婚姻时间很长，那么，是全职的话，那么这个救济力度，这回就是要救济这些人，力度就是我们期望，就是只要再婚以前，就是尽可能持平，尽可能持平，就是他拿的工资，这个要还要看一些具体情况。还要看，也就不能简单的讲，但是我们希望就是能够就是，一半儿要一半儿。如果身体不好的话，就可以再多要。这个就是说，如果是作为律师帮着当事人打的话，希望律师呢在这个问题上坚持一下，因为我们很可能在民法典实施以后，这个条款不知道怎么用，其实大家不知道社会效果是什么，所以就是。坚持要，那么如果有裁判出来，这个社会反响很好的话，其他法院就会跟进。那么最高，如果要是有相当一批法院都是这样跟进的话，最高法院就会出台解释。其实我们更希望有公示，有公示。就是这个，我会给大家讲，其实法国是有公示的。这样的话，就是大家都能知道，就因为法律有个指引的作用，大家都知道我贡献很大，几十年的贡献是家庭主妇，现在要退休，那对方也退休了。那么在这种情况下，以用最高的那个公示来补偿。那么婚姻时间很短，贡献也不大，用最低的那个方式补偿，没有太大，就是大多数人用中间的那个补偿。那么最好有公示，但是这个要需要用很多年。用很多年，那么才能找到这个规律，怎么补更恰当一点，更恰当一点。婚前个人财产放在银行的利息，属于夫妻共同财产吗？不属于。恋爱期间，女方要求在男方所购房子上加名，后来闹分手了，男方能要回全部的房产吗？不能，婚后，所以这个呢，就是我们婚姻家庭篇纳入民法典的一个最大的变化，就是什么？就是意思自治，你想好了再做，责任自负，对吧？你不能今天给了，明天又反悔了。你这个成年人做事得讲诚信，除非女方有其他的行为，那是要单独主张的。婚后加名共有房屋能是等分吗？是的，除你在共有人那会有一个标志，是共同共有还是按份共有？如果你写了是按份共有的话，那就按份共有。婚前给了彩礼，婚前给了彩礼，婚礼又付了彩礼，同居几个月，这个同居。同居是指的是共同生活了几个月后吧？那么女方提出可以返还吗？是的，我在主课里面会给大家讲。那么现在呢，各省市就是有一些省市出台了司法解释，是按就是各地做法做的不太一样，那么比例也不太一样。但是我告诉大家，能够看到信号，就大家在补什么，怎么补，这个趋势基本上能够开始越见明朗了。就像你举的这个案例，同居只有结婚只有几个月的话是可以要回来的，而且是大部分都可以要回来的。分居满一年需要提供什么证据？这个呢，就是说呢，如果对方不反对，确实分居了，那么就不需要提供什么证据，双方认可分居就不需要提供证据。那么，证据呢，就是说你租过房子。租过房子，那么这个有，比如住在单位啦，外面租房子，这个就是一个最好的证据。那么你说你中间回来一次，最好
就是确实不好证明，确实不好证明。所以最高法院曾经有一个司法解释，他是想那样分居期间，因为我们中间有个客观标准嘛，分居满2年，就中间偶尔回趟家，或者偶尔有过那么一两次性关系的话，也算分居，也算分居。所以这个呢，就是讲的就是没有那么绝对，但是呢，你只要能够证明确实没有这段时间没有住在家里头，就可以了。但是就是，反正你要住在一套房子里面，一人一间，比较难举证。未成年子女为何不能提起就是亲子关系的确认？就未成年子女，他有他的监护人可以确认，他的监护人是可以确认的。就是要确认的话，因为未成年人到哪拿证据去啊？他到哪拿证据啊？去，他是一个未成年人，让一个小孩子天天在那起诉，15岁非得说这不是我爸，这那人是我爸，那就乱了。就是如果需要的话，那么他的这个监护人会替他的。在交通事故诉讼过程中，被告与其配偶协议离婚，将房产全部也。这个确实是你这个问题，确实现在司法实践中没有办法，没有办法，因为我们现在物证鉴定的这个手段比较难，比较难，就是基本上在1年之内吧，需要鉴定是什么时间签的这份协议，是需要同纸同笔，这是比较困难的。所以这个呢，为什么这回立法者规避了侵权的问题？他确实就有这个问题，就是他会侵权发生以后签一个财产约定，那么他把时间提前，他把时间提前，那么这个呢就是很困难，确实是很困难。所以这个问题现在没有解决，可以肯定的讲，没有解决。时间到了，时间到了，所以因为待会儿还要抽奖，问题就到这儿吧。如果大家如果还有其他问题需要的话，可以在留言的那个地方，提出来，我汇总一下。我在安排这个主讲课程的时候，我会汇总一下。那么主办方让我再推一次课，我在这个今天已经全部结束了。那么在之后呢，我会给大家做一个12个小时的一个课件，详细讲一下这回民法典在婚姻家庭编，这个修改的哪些内容？修改哪些内容？主要包括5个部分。第一部分是一般规定，一般规定呢，现在主要是2个地方修改，一个是，这个就是优良家风和家庭美德。再有一个呢，就家庭成员的问题，就是他一定成为家庭成员，对法律的就未来财产的上可能会产生一些纠纷。那么这个呢，就是会有哪些意义？那么这个呢，我会讲一下。第二个呢，就是关于结婚部分，结婚部分这会有一个大的变化，就是从既并婚，我们国家50年开始的一个禁止有既并的人，结婚，但这回改成了呢，就是删除了，但是可以结婚，但是呢，你得告诉对方。得告诉对方，实际上，我这里面给大家讲，实际上这回等于扩大了这个救济的范围，因为司法实践没有不能结婚的疾病。这个我给大家讲，为什么这个立法在哪儿，就为什么选择放弃，就是不能，实际上是没有这个病的，所以现在等于是大的病都是不能，都可以撤了，都可以撤了。那么到底哪些是重大疾病，我那里面会给大家谈一下。那么再一个就是，被撤销以后可以要求侵权损害赔偿。第三部分呢是关于家庭关系，家庭关系呢增加了一个就是家事代理权。家事代理权呢，实话实说，这个是接受过来的，在西方的法律上都是争议很大，学界也是争议很大的。那我们现在呢，就是把它给放到人身关系里面了。它不光是一个财产关系，放到人身关系里面，这边我要讲。再一个呢，增加了一个共同侵权。共同侵权就是父母子女，是就父母对子女的这个监护权是平等的，这样有一些纠纷可以起诉了。再一个呢，就是关于财产关系，
财产关系呢，这个就是财产制，财产制包括法定的，包括约定的。那么这个是会给大家展开详细讲一下。那么再一个就是第四部分是关于离婚，离婚冷静期，冷静期中间会出什么问题，这个问题转到诉讼该怎么解决。那么再一个诉讼离婚的法定标准，大家很关注这个，大家知道我们前两年家事改革是非常难的离婚，那么这回呢有一个立法者有一个价值的一个定位，就是可能未来离婚呢就不会久条不绝。